上好呀，起来做早餐了。这个是裙带菜，今天早上给孩子们来做一个裙带菜鲜虾饼。这个是我昨天放到冰箱里面冷冻的虾，邦邦硬。先来泡一点裙带菜，放一小点就够了。加入冷水给它泡发。先放一边，把每天喝的银耳给焖一下，因为这个需要焖40分钟。放3勺，放入红枣片、桂圆和枸杞，倒入刚烧开的开水，放一边焖40分钟以上就可以了。面煮过接了1锅水，来煮1个鸡蛋，放上蒸屉，来蒸1根黑肉玉米。这一锅是我的早餐。功能选择蒸个10多分钟就可以了。现在开始做裙带菜鲜虾饼了。这个是刚刚泡发好的裙带菜，一点点泡发出来老多了。春天孩子长身体的季节，要给他们多吃这个裙带菜跟虾仁，含钙量非常丰富。裙带菜给它切碎一点，碗里打3个鸡蛋，这是双黄的呀！我的天哪，双黄的！放焯好水的胡萝卜丝、裙带菜，来些盐、松鲜鲜、大勺面粉，给它搅拌均匀，搅拌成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就用这个炒菜锅来烙饼，先来倒一点油，油热放入虾仁粒，刚刚这个虾仁给它切成了粒，放下去，给它整理一下。这里烂掉了，天哪！翻车现场，再翻一面。差不多了，盛到熟食菜板上来，给它切一下。拿一块配一下，裙带菜鲜虾饼，超级有营养。裙带菜鲜虾饼。拿了2袋玉米面条，今天给姥姥和婆婆做一个炒玉米面条吃。刚刚还洗了一些配菜，再来切2袋午餐肉，给它切一下，给它搅散。烧了1锅水，水开了，把玉米面条剪开。怕1袋不够吃，再来1袋，放一半吧。这1袋有250克，老多了，我担心他俩吃不完，放一半下去。好，差不多了。煮好的面条捞出过凉水，把鸡蛋液给煎一下，盛出备用。另起锅倒油，午餐肉。切了一点蒜跟小米辣，给它放下去。不能吃辣的姐妹，咱们就不要放辣椒，或者放一点点。再来些豆芽跟胡萝卜丝，再来一把青菜，放入煮好的玉米面条。这个玉米面条我今天好像煮的太多了，后面的半包不应该放。炒好的鸡蛋碎，来些盐，来些千和酱油、蚝油、松鲜鲜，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好香啊，香喷喷的玉米面条炒面。太香了！出锅，超好吃的玉米面条炒面。这一碗给老罗的，这一碗是婆婆的，太香了。这里还有1锅，我煮太多了，早知道后面那半包就不放了。再来烤几个蛋挞，把蛋挞皮放入空气炸锅，中间再来1个，烤6个。打开蛋挞液。轻轻的给它放入空气炸锅，1
180度，15分。对呀。哪天妈妈跟你去捡小菜。好，奶奶，明天老师要带我们班上的小朋友去上次我们玩沙子那里。真的？真的。你期不期待？期待。那次我们玩那里的。对。那好玩。对呀。好多小朋友去上课。对。学校里面传不出来。不是，这是我们班上一个班的小朋友传过去。够吧？蛋挞也烤好了，打开看一下。烤的挺好的，好香啊，真疼。玉米和鸡蛋也好了，已经在保温了，把火给关了。装碗里，黑糯玉米蒸屉拿掉，鸡蛋捞出来。这是我的早餐。来一些红枣夹核桃，再来点黑芝麻丸。给老婆和婆婆一人泡一杯豆浆，搅拌一下。银耳羹，胶质满满。吃早餐啦！好的。今日份早餐。好可怜了，泡杯茶。吃洗干净了没有？洗干净了。吃吧。汉堡包就给老餐饮了。汉堡快来！还在咬手指啊？在拿哪里啊？对呀。你这是温小心点啊！你要牛奶呀，你拿吧。给你2根西瓜，给姐姐一个。塔。对，蛋挞。谢谢姐姐。谢谢姐姐，不用客气。跟姐姐下去。哎呦，拿不出来。先站起。好好吃啊！好好吃。好好吃呀！对，大口你也的咬。在吃吗？好好吃。咬，大口的咬啊！可以拿吧啊！做什么？妈，这老师。那不是爸爸吗？对呀。是。谢谢爸爸。有。妈妈。什么东西？妈妈你用毛毛干嘛？我讨厌我。爸爸给你拿一个啊。你要碗干嘛呀？妈，这个掉了。哪个掉了？这个。哈哈。拿着手擦两口，咬吧。拿着吃。一个舔着吃，臭宝。喝完没有？不要总是啊。拿着吃。我的这个熟了。要不要玉米？要。给你一半小的。你也要啊？是。你干嘛不能吃这样？不用客气。这太大了吧？他吃不完的，对吧，小月？你要吃完啊！你又在捣乱呀？蛋挞。你儿子的蛋挞。嗯。他把中间的吃掉了，外面不肯吃。他偷了个洞。这干嘛吃我的蛋挞？来看怎么样？这干嘛吃我的蛋挞？你放多了吧？不吃我的蛋挞。是的。还一口，一个。吃完了，玉米。打不打得开？打得开。嗯。正好瑶瑶妈妈帮我手好油。还一口。谢谢妈妈。我已经喝完了。不残废。该调皮了。哇！天哪，都在汗。
罗泽汉，你又挨揍了，罗泽汉。就站在旁边啊。好的。小心一点。放进去。拜拜，妈妈。拜拜，宝贝。下午见。好的。走了啊。好嘞，乖乖的啊。好。